没有任何音效。按一下这个按钮试试看。自从我上次做了山寨假面腰带开箱之后呢，很多观众都表示很有意思啊，一直催着我更新下一期。所以呢，这次我又在网上买了3个比较有代表性的这个山寨假面腰带。那么本次的视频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它各方面的表现到底如何，和正版有什么区别呢？话不多说，我们来开箱吧。那首先第一个呢是 Biludo 啊，兔塔的这个腰带。从包装盒上面来看呢，它这应该是跟官方的豪华版配置差不多，除了这个兔子跟坦克的瓶子之外呢，还有吸尘器的瓶子。打开来看看是不是这么回事呢？哦，还真的是给了3个瓶子。那么内容物方面呢，就是这些，我们可以跟正版的 Biludo 腰带对比一下，可以看到呢，在绝对的尺寸上，其实二者是差不多大的啊。但是呢，背后的这个带子，山寨版呢就是这种比较廉价的材质了。另外，正版呢这个地方它里面是电镀的齿轮，而山寨版呢为了节约成本，它这里呢就是这种不知道什么情况，而且外面这边还磨损的不成样子了。那这个瓶子呢是可以给它取下来的，就是这样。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瓶子后面其实是没有那些触点的啊。我们也可以跟这个正版的来进行一个对比。那可以看到，其实它们的模具呢还是有一点不一样的啊。但是乍看之下，好像山寨版的造型挺唬人的吧？但是呢，这个正版它是 DX 版嘛，里面会有这种固体在里面晃动，模拟那个液体摇晃的感觉，但山寨版就没有了。然后上面这边正版是可以转的，山寨版呢也不是不能转，只是转动的时候这个手感呢就比较生涩了。然后腰带本体的话呢，可以看到背后就是这样子，比较简单。我们话不多说，赶紧来变身看一下哈，把这个插进去，然后再把这个坦克的插进去。好，激动人心的时刻，来变身！这个音效跟我上次买的一样，这是一家厂出的吗？我去！而且你可以注意到，就是它这个瓶子跟腰带之间没有感应，但是它底下这边是有灯的。所以你这个瓶子插进去，它是有透光效果的。我去，那这个我估计也不用插了，反正插进去都是一个音效嘛，你们知道就好。不过有一点比较让我意外的是，这个齿轮的联动机构啊，这个山寨版居然是有还原的。哎，你别说，这个地方做的好像还挺有意思的。OK， 我们还是来听一下正版的音效，洗洗耳朵。另外呢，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挺好奇，就是这个山寨版的瓶子啊，它能不能放到正版的里面去呢？我们给大家试一下。哎呦喂，哎呦，真的能放进去啊！哎，那这样子的话，看看能感应出来个什么玩意儿啊？试试看啊。没有感应，因为它这个后面没有正版的这些触点。OK， 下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款山寨版的英雄风暴啊 ，Drive 老司机的腰带，可以看到它这个包装还是有点意思的哈。这个包装盒的形式和之前买的都不太一样，我希望这个音效上来点创新吧，就你不要老是每次都那几个音效，对不对？那太没意思了。全部的内容物呢就是这些，那么我们可以跟正版的比一下，跟这个万代 DX 版标配的内容物是差不多的，手环啊，包括2辆小车里面都是附带的。腰带本体的尺寸呢和正版是差不多的，包括呢上面的一些电镀涂装和该有上漆的地方呢都是山寨版有做出来的，所以说粗看之下这个外表还是挺唬人的。然后变身的这个手环的底座呢，可以看到造型上粗看之下好还差不多，但其实这边多了一点细节。然后后面呢，正版的镂空它也没做出来啊，而且这个档位的这个涂装也不一样。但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呢，还是山寨版附属的这个变档小车，它跟正版比起来，哎，它把颜色反过来做了，你看，这个是橙色的，然后呢，这个就变成红色了，我去，不知道怎么想的。拿上手呢，这个重量是有很大区别的。
而且这个轮胎正版这边都是打了钢轴的，山寨版这边呢虽然能转动，但是会比较深色一点。然后这个地方也可以转啊，但是这个手感呢，肯定是没有正版来的好的。OK， 那么不废话，我们来变身吧。首先把这个绝缘片拔掉，这个腰带后面呢也是有个绝缘片的。哎，我都不知道这个该怎么变哈，我先看一下，先把这个插进去，然后这样，没有任何音效，按一下这个按钮试试看。我天啊，你听到了吗？他第一句话居然是，我天哪，居然是帝皇侠的音效！你这家伙，哇，这个真的是太出乎我意外了。但是好像它这两个东西不能联动啊，没有正版那个联动机构。那这个部分是怎么呢？我看一下。哎，我天哪！我的妈呀！哎，我的妈呀！这个音效，啊，确实这个场给了我一点惊喜，就是它确实这个音效跟刚才那些都不一样了。但是这个好意外，铠甲合体，天哪！另外就是它这个山寨版的小车底部是没有正版的那种弹簧机构的，所以插进去之后呢，它是不能够像正版这样，啊，这样子这个山寨版是做不到的。OK， 我们还是来听听正版的音效，洗洗耳朵。那我相信看到这里，帅气的你肯定就要发问了，哎，涛哥，这个能不能把它山寨版的车插到正版的上面呢？我跟你讲，不行啊，这个模具它是有点不一样的。哎，打脸了，能插啊，能插。好，那么下面呢是今天最重磅的一款产品啊，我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我一定要买回来给你们做视频。假面勇士。为什么我觉得这个好玩呢？你可以看到它这边虽然是沃兹的这个标志啊，包括后面这边都是沃兹的这个图，对吧？这个居然还是 SHF 的官图，我的天哪！但是它里面的腰带呢，居然是时空驱动器，只是换了个颜色。哎，我真的是特别好奇，这里面还给了一个小人啊，来看看，这么大一盒，花了我快90块钱，看看做的怎么样？来，哎呀！我们先把这个人偶拿出来好吗？哇，这尺寸好大。OK， 那么全部内容物呢就是这些，有人有腰带啊，其实还是蛮丰富的。我们先来看看这个人做的咋样。那你可以发现这个人偶在绝对的尺寸上呢，是要比 RH 还要再高出一个头的，所以说真的体积还蛮大的。不过细节呢就我就不好说什么了。它这个涂装呢就是原创的，等于说是拿十王的人偶换了一个类似于沃兹的这个涂装。我的个妈，这做的真的是不知道说什么好了。哇，这个地方是它的喇叭，然后这边哦，它是要装电池的，连这个螺丝钉都没给你上，装两节电池。我们把电池装上去之后呢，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一个按钮的，按动一下，哎。这边这个灯应该就会亮。这个是直接从特摄片里面截出来的音效吧？我去，哇，这个音效是让我有点意外的啊。所以说这个东西呢，我觉得 OK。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腰带本体啊，我去，这边都裂掉了，哇，这个做工真的是。然后我们把这个腰带简单的给它组装一下吧，好吧？这个组装的方式呢，跟正版其实差不多。然后我们也可以跟正版的时空驱动器比较一下。那除了配色的不同之外呢，在这个尺寸上是差不多大的。不过这个带子啊，虽然说看起来规格好像类似，但实际上这个宽度呢，它也是不太一样的。另外，它这次用透明绿色的塑料去做，就是为了表现出沃兹腰带那种感觉。但其实
沃兹腰带它长这样啊，对不对？你说你这么做是不是有点这太看不起我们的智商了呢？另外呢，这个正版的腰带啊，它中间是一个液晶的显示屏，但这个山寨版呢，成本的考虑，它这边其实就是个贴纸，什么都没有啊。然后表盘的话呢，它也是这种绿颜色的，跟这个正版的狮王的表盘比一下啊，模具是差不多，但是它上面的这个可以看到，这个是盖瓷的呀。这个真的是混搭，然后里面是这样，中间这个地方它是可以动的，我去，这个做工，哎呀，真的也是没谁了啊。然后正版的它就是这样，这个转动起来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然后我看了一下，在这里面本来就有电池，这好像是有个喇叭，然后它这边不是有2个按钮吗？其实你按动任意一个按钮都可以触发它的这个光效，就是这种红蓝的光效，但是没有任何声效啊，大概就是这样子。我去，这个灯光效果也是没谁了。那么下面呢，我们给这个腰带装上电池。不过有意思的是啊，这玩意儿啊，就是它没有任何开关在外面，所以说我感觉电池装进去之后呢，默认就是通电了。那么下面呢，我们来变身，给它转一下，哎，按一下这个按钮，然后我们从它的这边给它插进去啊。它后面这边是跟正版一样有类似的触点的，我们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效果。哦，大概是这样，现在还没有任何声光效果触发。然后呢，现在你转它其实是有点转不动的，要跟正版一样按上面的按钮，可以转一圈。哎，正好能卡住。哦，它这个音效跟刚才那个人偶上面是一样的，都是从那个剧中截出来的。然后这个光效就是红蓝红蓝，我去。然后这个还拿不出来啊，要按一下这个啊，这个地方跟正版做的还挺像的，你别说。好，下面呢，我们还是来听一下正版的音效，洗洗耳朵。那么到这里，聪明的你肯定要问了，哎，涛哥，这个山寨版的表盘，它能不能插到正版上面呢？啊，我们来试一下啊。其实这玩意儿，你叫它骑士手表也可以啊，我习惯性叫表盘。哎呦喂，哦，能识别出来，变一下看看。反正就是这玩意儿能插啊，但是正儿八经变的话呢，还是会正版有它的坚持，我不让你变啊。OK， 那么以上呢就是这次3款假面骑士山寨版腰带的一个简单开箱把玩了。我觉得呢，其实毕竟他们价格卖这么便宜嘛，所以说也不要对做工和音效有太多的要求了。反正玩起来呢还是有那么点意思的，但是山寨的东西啊，你们看看视频就好了。我呢是不建议你们自己去购买的，如果要买的话呢，还是去支持一下正版哈。OK， 那么就是这样了。觉得视频比较有趣的话呢，别忘了给我们点赞、转发支持一下哦。同时也别忘了关注我们涛哥测评的视频账号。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除了扫描二维码以外呢，我们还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选择添加朋友，在最下方一栏公众号里呢，输入涛哥测评就可以找到我的微信公众号了。另外别忘了置顶我的公众号，这样子呢，我每天推送的最新玩具资讯你就不会错过了。玩具资讯哪里找？尽在涛哥公众号，赶快关注起来吧。